是记载耶利米先知的一件代志吼。耶利米先知是一位做听以色列，啊，毋过伊的遭遇嘛，做可怜的吼。学者拢讲，即个是拉巴塞的先知。整本耶利米书其实毋是照伊的时序来写的吼，是照伊的主题来写，所以常常时间会跳来跳去吼。18章甲19章是一个部分，吼，这2章是放在一个部分啊，尤其是18章一开始第1节到第11节，这段经文是一个最特别的一个比喻吼，一个很特殊的隐喻吼。讲到这个隐喻，就是讲到耶和华是咱的台语是叫烧灰的人吼，烧灰人吼，灰啊，灰啊，烧灰人吼。其实安尼翻不是太好了吼，因为加阿北高黑的还没有到那个阶段，只是在捏土的啦吼。啊，人是泥土吼，考试一下，然后大家困去考试一下，为什么说它是隐喻啊？那有隐喻就有什么？就有明喻哈。为什么说它是隐喻？没，我只是想说随便考一下，要回答我啊。你文学对名比喻有隐喻跟明喻啊，这里是隐喻，是安怎是隐喻？哦，你的目睭这水的，好像月亮啊嘞，这个就是明喻。有没有听出来差别？有没有听出来差别？刚好第一句就告诉你这个是隐喻。讲亚花兄弟是陶匠，这个就是隐喻。我说你的眼睛像月亮，这个是明喻。有没有听出来问题地方？有没有听到那个差别？啊，有一个像哈，这个喻词哈，然后有一个像的时候就变明喻了哈。啊，那没有讲像。亚花刚是陶匠，刚是烧灰人，不是啊，这是隐喻哈。好，讲到亚花是烧灰人啊，咱是遐土吼。一开始亚花上帝甲先知耶利米讲：你去迄个烧灰人的厝吼，去他的地方，伫遐你要听记我的话吼。你在那边，我要跟你讲话，你就去吼。好，耶利米就去呢，就看到迄个烧灰人伫伊的盘轮盘吼，伫制作迄个器具吼。各位这有没有想象那是什么状态？你在拉胚啦，吼，然后有一个转的盘对不吼？吼，伊底下吼。在做伊的工，在做伊的工。啊，烧灰人用土做器具，好，爱注意看遮伊咧讲法哦。伫伊的手若歹去，伊就照伊就用迄块土另外去做别项的器具吼。他是意思是这样讲哈，意思是说，那个做坏了，在轮盘上面那个器皿器具呢做歹去。伊的教育艺术甲迄块土个另外做别项代志吼，等一下再来解释它的语法，他写的很特别吼。耶和华的话看到遮，耶和华的话就临到耶利米。耶和华讲：上帝我对待以色列，敢毋是安尼嘛？嘛是安尼啦，吼。亲像什么货？迄块土伫烧灰人的手怎样？啊，拎伫我的手也怎样？吼。回头，我要请大家回头来看一下哈。第4节开始哈，伊讲烧灰人用迄个土在做器具，迄个器具伫伊的手歹去啊，就是讲迄个器具歹去啊，在他的手中坏掉了哈。注意看，各位看这经文不是安尼哦，经文是这么写啊，不是写成说，迄个烧灰人在用土在做器具的时阵吼，做歹去啊，
这两个差别在哪里？和本的翻译比较像下面的，这两句话有没有差别？就是讲，这个用土做的器具，伫个手中歹去啊。啊，另外下面的讲法，毋是圣经的讲法，是我的讲法。另外一个讲法是讲，伊咧做器具的时阵，甲做歹去啊。这两个有没有差别？哎，你们在思考，还在发呆，哈，有没有差别？就是讲，这个在做器具的人，伊用土在做，吼，啊，这个器具伫个手中歹去啊，伫个手中歹去啊，这个是希伯来原文的语法，好，这个器具伫个手中歹去啊，好，啊，我下面的语法是说，伊甲这个器具安那做歹去啊，有差别吗？查理对，一个是有，一个是故意的，一个是无意。好，很好的观察，有没有别的看法？你们没有发现主词不赶快吗？讲这个器具歹去啊，这个器具伫伊的手中歹去啊。啊，下面这句是讲，伊甲这个器具啊做歹去啊。你没有看到主词不一样啊？很少会像。要表达这个情形，不会用第一句啦。讲这个器具啊，特别用这个器具作为主词吼。这个器具歹去啊，伫个手中歹去啊。好，这个希伯来语法是很小心在写的吼。你哪个瞎做讲，这是这两个做歹去的，那他要负责呢。伊甲做歹去啊，跟这个器具伫个手中歹去是。不太一样的概念哈。好，歹去啊，他就把它拿起来，再干嘛？搁另外做，吼，就是上帝甲歹去啊，迄个器具的图吼，叫伊的心意搁哪？搁另外做其他的器具，吼。所以伫遮吼，一直到这里，一直到第5节哈，第4节这里，其实在讲一个概念，就是上帝伊有绝对的主权，哈，他有绝对的主权。伫遮到这里，其实一般圣经中在讲到陶匠跟泥土，不是只有这里哈。可是到这里为止，在讲的这个意思是很清楚哈，上帝伊有伊的主权哈，要安怎安排咱这人的性命，等他亲像迄个做灰人吼，灰人，亲像迄个烧灰的迄个人吼，伊有主管吼，对迄个对待迄个头共款吼。可这段经文其实重点还有下面哦，好，它有另外一个重点在讲，伫这个时阵第5节开始伊开始咧解说啊。上帝有主权，毋过吼，不是任意而行，毋是毫无章法，毋是黑白凊彩教育的意思吼。第5节其实有一个咱较无去注意的，较无熟悉一个概念伫遮咧讲吼。伊讲吼，耶和华的话就临到我吼，临到耶利米先知。耶和华讲，以色列家，我款待恁，减为亲像即个烧灰人所做吗？以色列家啊，土伫烧灰人的手中怎样，恁伫我的手中也是安尼，吼，一样吼。就是说，那个土在那个烧灰的人的手中吼，那个烧灰人有绝对的主权吼，恁伫我的手中嘛是共款安尼吼。啊，不过接下来他就要进入另外一个概念了，伊讲我。第7章吼，我啥时轮到一族，也是一国讲，我要甲伊背起来，甲伊拆毁，甲伊毁坏，吼，就是讲什么时候我曾经有这样宣布哦？我宣布说我要对一国，还是一个邦，吼，一个邦还是一种，我要甲背出来吼，也是拆毁，也是甲毁坏。啊，若是因若是越头，若反悔离开伊的歹，
我就安那，我就退悔，吼，我就后悔，所想要讲互因的灾厄吼，我都无讲互因啊，吼。一样，就是若讲较简单，就是讲原本上帝另外，吼，另外 vice versa， 另外来讲的话，就是讲，那上帝本来宣布伊要安那，伊要建立的，伊要财政的，啊，毋过因若惊上帝眼中看到歹的代志，吼，伊就要改变伊的心意，无爱甲伊本来讲的福气赏赐互因，吼，好。我来跟大家讲，它的重点在哪里？哈，请注意看它的逻辑的顺序。哈，请注意看它的逻辑顺序。伊安尼讲的是，有一点像是，咱若惊歹，上帝就安那，的降灾祸，互咱，是不是？是不是？照刚刚那讲法，有一点像这样，可事实上不是哦。事实上不是哦。我解释给你听哦。这整个经文的逻辑不是这个概念哈。好像咱若惊好，啊，上帝就安那赐互咱吼，不是吼，不是吼，这个经文要看清楚，不是这个意思吼。先从后面这里来看，是上帝本来讲好，伊要降灾祸，本来就讲好啊。毋过因为咱离开咱所行的歹，伊就改变伊的心意，无降灾祸。我这样讲有没有讲清楚？这个跟前面的意思一样吗？啊，不一样哦，不一样。各位同学，你要清楚它经文的逻辑吼。伊的经文的逻辑，毋是在甲恁讲，咱甲上帝是徛在一个公平、一个对等的地位。吼，咱即马上帝要做啥物代志是咱决定的。咱若行好，上帝就互咱福气；咱若行歹，上帝就安那。的降灾祸互咱啊，这个是我说不是这个经文的想法。这个经文的想法是，我本来宣布上帝宣布要降灾祸伫恁的身上，这是我的主权，这是上帝的主权。啊，毋过我虽然有遐尼悬的主权，我会去考量到你的行为。你若离开你的歹，安尼我本来要降互你的，我会安那？嘿，我会收起来，吼。同款，我本来讲好，我要收拾福气互你。我本来就讲要给你福气哦，是不是因为你好？我本来要赏赐福气给你，这是我讲的吼。我有这个主管，我要互你。啊，毋过呢，看到恁行我眼中所看做是歹的代志，所以我安那。我都不爱修饰互你，这个看起来，我这样解释有没有感觉是不一样的？好，这是不一样的。各位听下这，就是讲伊犹原耶利米先知犹原要甲咱讲，上帝对咱有绝对的主权，毋过伊会看咱的行为，吼，看咱的回应，吼，去决定伊要安怎做。可是不要把它想成哈，这现代的基督徒会把它想成是这个概念哈，比较是交换的，比较是交易的。我们做什么哈，上帝就怎么样，就回应我们什么？不是，是上帝主管底下伊回应咱的作为哈，不是咱在行上帝回应咱的作为。我不晓得有没有讲清楚哈。出于上帝的主权哈，标准是基督徒要修这个约无哈，要不要守约哈？从旧约到新约，为古约到新约，迄个基督徒修伊的约，这是一个介重要的观念。哦，基督徒守约是一个很重要的概念哈。伫旧约就是原本上帝国的百姓以色列人，因互上帝拣出来。成做伊的百姓，上帝互因上帝的话，吼，上帝带领因，吼，是甲这些人立约，是跟他们立约的，吼，从亚伯兰以后是跟这些人立约的，吼，所以这群人属于上帝国的百姓，因的生活、因的行为，
那照这个约来行，本来所应允的一切好的事，拢会互因；本来所应允一切歹的、袂临到因的身上的代志嘛，拢袂互因。吼，重点因得照迄个约来行，来表明因是上帝国的百姓。吼，这个上帝国的百姓的这个身份，完全不是犹太人去 earn 的、去赢过来的，去换来的，不是。真做上帝国的百姓，是上帝恩典伊拣选亚伯拉罕甲伊的子孙出来，不是因为以色列人很棒、很聪明，事实上他们是很聪明了，不是因为他们的行为，伊的行为比别人较好，后来看起来好像也是了，是因为上帝的拣选。互因真做上帝国的百姓。啊，这个拣选有一个目的，各位兄弟，这个拣选有一个目的，毋望因既然已经真做上帝国的百姓，所以因的行为、因的行做、伊的生活，来表现出有上帝国百姓的款式，就是说。我让上帝说：“我让你们成为我的百姓，这个身份已经确定了，不是你们的功劳或是资格，是我给你们的这个身份。你有上帝国的百姓，以色列人、犹太人，你有上帝国的百姓。既然你有上帝国百姓的身份，那你接下来过生活要像什么？”就要像上帝国百姓的样子，你不能排队的时候插队，然后就在路上就上厕所了，这样人家看得出来你是从中国来的，你不是上帝国来的。就是说，你的行为可以彰显出你是从哪里来的。不是，各位兄弟，不是你的行为让你成为，互你真做上帝国的百姓。基督徒一定要搞清楚这里这个顺序这个逻辑的顺序，不是咱的行为，互咱真，不是咱的好的行做，咱的好的行为，互咱真做上帝国的百姓，不是，是因为咱先莫讲咱，是因为以色列人先互上帝。认做是上帝国的百姓，所以上帝要求恁得爱有上帝国百姓的行为。这是整个旧约一直在描述的状况。各位兄弟啊，以色列人有没有做成功？没有啊。好。所以我们这些外邦人没有错就是以色列人并无表现好，因红。上帝拣选出来，真做上帝国的百姓，本来是要真做一个典范，要真做一个好的模样，互外邦人、互非以色列人会当看到讲，原来这群人是甲上帝有好的关系的人，因的生活就是过这款的生活，上帝甲因的关系最好，上帝祝福伫这群人的心上，本来是这个功用的，所以上帝甲亚伯拉罕讲。万国要对你的子孙得到福气，就是说，当这些万邦万国这些非以色列人，因看到以色列人甲上帝有好的关系，所以伫这个世上有受到上帝照顾的时，其他人嘛会因为如此，想要成为上帝国的百姓，不过。以色列人却顶到，因为伊是上帝拣选的百姓，却变得骄傲，却变得看不起外邦人，却变成觉得自己才是配得的。这刚好是违背了上帝的设计，所以才会有2.0。谁是2.0？谁是2.0啦？犹太人事实上的，在整个旧约看起来他们是失败的，所以要 upgrade 一下，对不对？
好，2.0是谁？啊，比如你们啦，基督徒，咱嘛是上帝国的百姓，是不是啦？我们也是上帝国的百姓，那么加最几的群体，好，我们称为上帝国的百姓，这是2.0，好，犹太人是1.0，好，这里最好不要有犹太人哈，被我这样讲他会生气哈，好，犹太人是1.0，好，从古约看起来，他们的表现没有照上帝的意思，叫上帝的心意，所以有2.0出现。经过第一次的失败，2.0不一样。各位看这里，咱讲咱 upgrade 吼，咱升级，我们是2.0。安尼咱跟原本犹太人差伫对，你知道不？我们这个属伫上帝国的百姓的这顶人，跟以前的犹太人的上帝国的百姓那一群人，最严重的差别在哪里？各位看这，你知不？最严重的差别。哦，我们一样有上帝的话哦，有没有？好，旧约没有我们那么多，可是我们一样有上帝的话。我们还多了什么？我们多了什么？耶稣基督的话，好吧，是啦，我们还没有多更严重的。咱给什么会？啊？十字架哦，是跟耶稣有关系啦，不过不是耶稣哦。我们多了什么？咱给什么物件？各位看，现在真做基督徒，我们是2.0，我们是新约以后上帝国的百姓。我们作为上帝国的百姓，我们跟犹太人真做上帝国的百姓，咱差上大的所在伫对？啥？圣行啦。好，咱差上大伫圣行。伫旧约的时代，唔是所有的百姓，上帝国的百姓拢有圣行，敢若什么人有？只有特别一些，上帝要拣选出来，要行做伊的工的人有圣行。好，像一些祭司、君王、士师记里面那些士师作为领袖的，好，然后祭司要那个以福德要用抽签，要知影上帝心意，只有这些人有上帝信心甲伊伫地，好，而且会因为这些人不愿意顺服上帝的时候，迄个上帝的信心会安那？会离开哈，会收起来，好，这个完全跟我们不一样。我们是2.0，耶稣基督有应允，讲我要离开，我恳求上帝垂听什么？信心到什么人？到长老那领，还是执事那领，还是执事查甫的执事那领？啊，那是比较肥的就没有。啊？没有，上帝的圣行是安那？是咱所有的基督徒，好，是 in us。我讲来讲，上帝的圣行 in us， 在我们里面，因为每一个都有，所以要强调 among us， 在我们之中。而且圣行伊无家己做代志，圣行的工拢是 through us， 拢是照着咱的手，照着咱的性命显明出来。这不是犹太人真做上帝国百姓所有的特权。各位看这是只有我们基督徒第2代2.0的上帝国百姓所有的哈。就是咱有上帝的圣行，有上清楚，已经启示到最透彻的上帝的话伫咱的手中。照理来讲，各位看2.0应该要怎么样？应该要无所不利，势如破竹，对不？是不是啦？我们比起1.0，嘿罗巴卡，我们2.0有完整上帝的话，还有什么？上帝的灵。
有没有势如破竹？有无啦？各位这看起来我们的表现比 1.0 还差。好，我们的表现比 1.0 差。我们的骄傲有没有输 1.0？ 哈，基督徒的骄傲有没有输 1.0？ 没嘞，我们更骄傲，对不？好，咱有圣行，我们有咱够有更了解上帝的心意？也没有呢。哦，我们还多出一个奇怪的作为，就是传福音。犹太教传不传教？犹太教传不传教？不传教。奇怪嘞，上帝不让犹太人传教，那怎么做模范？行为啊。当迄个上帝国的百姓有好的行为，在这个世界就有一个很大的反差，这样子这个世界就会倾向会羡慕迄个上帝国百姓的生活。犹太教是无伫传教的。基督徒唔知为对去看到什么经吼，认为在传教，而且是用那种用讲的那个方式传教，好，这是一个严重的错误，好，这是一个严重的错误。然后牧师大概拢讲这，因为很严重，因为严重的错误吼，所以一定要讲，一定要讲。你讲牧师讲，甲别个牧师讲的无同款。对了，他们错了，哈。各位兄弟，咱若看基督教到这个时阵，已经变成成功神学，已经很少全世界的教会，你就知道这是错的。好，成功神学的是因为你要传教啊，才跑出来的东西啦。想想看，你要跟非基督徒讲福音，请因信上帝，你一定会讲成功神学。你一定只能讲成功神学，你无法度甲因讲，若有人要跟随耶稣基督，就要安那，来看无家己，背伊的十字架安那，来跟对耶稣。你不会讲这个啦，这个才是福音啊！你只能讲什么？信耶稣，大劳力士，信耶稣，开法拉利，好。你只能讲这个，这个就是成功神学。你看到现在整个世界的基督教已经朝这个方向迈进，而且势不可挡，已经没有回头路了，你就知道这个不对啦，这个方向是错的。各位兄弟，其实不要小看1.0，上帝国的百姓，上帝国的百姓，犹太人，他们没有在传教，他们只是把生活过得跟其他的群体民族不一样，就有很多人要加入他们。看两约的时期，当然看那些资料跟典故，这个不传教的犹太教吸引很多的外邦人加入犹太教。很奇怪的情况就是，犹太人是看不起外邦人的，竟然外邦人还要怎么样加入犹太教？然后加入犹太教的有2种外邦人的情况，一种行割礼，行割礼完全跟犹太人同款，那个第一代还看不大出来，第2代就已经是犹太人了。可是有另外一种情况的的外邦人，伊信犹太教，伊相信耶稣，伊遵守上帝圣经的规定，不过因无爱行割礼。他们不行割礼，因为你希腊哲学的文化，希腊的文化下面是非常鄙视、看不起用铁器割伤自己的行为，包括什么刺青、行割礼是最严重的。所以这些人因要加入犹太教，不过因无爱行割礼。可是犹太人是非常重视行割礼。你若无行割礼，绝对无认为你是犹太人。你不能进犹太人的家里，你也不可以进圣殿。所以这些人在圣经被称为敬虔人、敬虔的人、敬畏上帝的人 （God's fearers）。好，这一群人被称为敬畏上帝者。这一群人其实数量很大，
大到连犹太人的圣殿都要设置一个区域给他们，哪一区？犹太人的圣殿最里面那一间，只有大祭司一人一年一进去一盖，那个区就叫做啥？至圣所。阿甘呐，一般的祭司抽签可以去服侍的那一块叫什么？圣所。好，这边是祭司能进去的，出来祭司院底下的台牛太阳献祭的所在，那个所在十步犹太人会当入去。祭司，然后再往外一圈就叫做以色列人院，迄个那十步的以色列人会当入去。再往外一圈叫做妇人院，查某人院，哦，女人的院，就是以色列人的查某，干那会当行到遮尔，伊要去圣殿敬拜上帝，会当到遮尔。以色列的女人不可以进男人院，知道吧？你比较肥的也不可以进男人院，好。然后呢，